来是这个卫福部爆发的疑似霸凌案，其中有一件是当教师的师长要求同仁哪去哪报告，但是调查的结果讲这是要鼓励同仁爱做运动，并无霸凌。这师长敢若互记过一解。 外界无法度接受，立委陈昭祖就来批评，讲这甲当初劳动部的霸凌案讲立意良善有啥物无共呢？还没开始，要来做。天哪！上班时间，两位公务人员伫咧做步行健身的运动，还个领袖边的同事伫咧干体操，然后呢，佮要互要求做扶落去爬起来体操。这个画面是伫咧卫福部办公室翕的，咱就来听看卖啊，官方是安怎解释？我们在这一个上下午。 好，都各有15分钟嘛，哈，还是10分钟的一个时间，其实也是鼓励同仁哈，你从电脑桌上面起来，这个做运动。我们调查结果显示，并没有强迫，他并没有强迫，那么他是基本上还是用鼓励的方式。就是这句互外界听袂做的，因为这位当教师姓赵的师长要求同事做扶落去爬起来动作。 长期以来，互员工压力真大，落尾无构成霸凌，敢若互记一支小过。另外，社保司姓刘的司长骂员工，佮叫对方先自杀，表达生气，互记2摆惩戒，说可以当继续担任主笔纪录会。绝不护短，同时也当然我们勿纵勿枉。我想这个调查的结果已经是那么规格、用心，也做了广度、深度。 哦，我想应该都是依法在办理。区太官搁一摆强调，调查小组拢是上关规格，唔免决定启动调查。外界听到应该拢无法度接受。劳动部的利益良善啊，就是翻版嘛。所以我想正告邱部长，看你是要好好的重启一次，把调查报告写清楚，还是请你下台。出了社会进了公部门的卫福部，看到这种体罚的状态。 是演教育班长吗？是在演报告班长吗？卫福部霸凌案伫特别，就算部长答应绝对袂按家己人，不过处罚的结果嘛是互大家拢看袂出，就惊霸凌案件又搁互轻轻放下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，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